天介绍一家目前人气不高，但我觉得很好吃的韩式料理。这里位于 Metro Town 的下一站 Royal Oak， 菜单从炒年糕、石锅拌饭、豆腐锅、炸鸡样样有，遵循韩餐的传统，小菜先开场，然后主菜我们点了韩式炒冬粉、辣炒年糕，还有万众瞩目的韩式牛肠锅。然后不得不说，韩式炒冬粉不仅大份又香 Q 有嚼劲，推荐。重头戏牛肠锅来了，随便一捞都是满满的牛肚与牛肠，汤头微辣，牛肚牛肠很软嫩，超推荐。记得汤汁淋在饭上，超下饭。另外它还有大锅的火锅，建议4人以上再点。然后炸鸡也是他们的主打，有6种口味。Gaia Korean Restaurant， 喜欢韩式料理的到 Royal Oak 走一趟吧，不会后悔的。